有点贵，没错，因为好所以贵，贵在品质，贵在价值，贵在服务，贵在没有欺骗。有点贵，没错，因为好所以贵。现在的市场呢太透明了，便宜的东西无非就是减少成本，工艺呢差一点，材料呢少一点，假料掺一点，看似差不多，其实相差太远。打价格战我们确实不行，打质量战我们横扫千军，这样的回答学会了吗？现在的市场呢太透明了，便宜的东西无非就是减少成本，工艺呢差一点，材料呢少。